到底想要回答什么就好。可以了，没关系，我在解决。我开始录了，开始录了。你在弄谁啊？商务业没有后幕后花絮，幕后花絮。为我们访谈增添一点就是生活化这样子。可以，就是大家可以做近一点好吗？对啊，对啊对啊。记得拿一个。只要我控制这个，大家可以做近一点，没关系。保证大家都不会入镜。哪一个？哪一个？就是前面刚开始讲。对啊，所以你们那可以吃啊，那我不能吃。不用这种举手，还可以边吃边讲啊，就是聊天这样。那就是可能我们刚刚就大家有就是介绍一下自己的背景，那可能你就不太知道，不太了解，就是可能请自我介绍一下。好啊，我是念这个台大医学院药理所的 PhD 嘛。那但是我在念 PhD 的时候，我就已经开始，要不要那个啊？我先帮忙。然后关了门啊。就说我就开始有出来工作嘛，对，然后工作个几年之后就创业。然后创业的过程其实也做过很多不同的公司啊，但是都是在医疗这个。就是创业是做医疗这一块。这样，所以。那你创业的那个过程是，就是你说有不同的公司，是指说？就说有过好几家不同，所以显然都没有做什么。对。那都是偏向哪一种？就是因为医疗这领域很大，就是有中心主轴之类的，就是你创业的那个。有，主要就是以这个云端医疗。云端医疗，对啊，还有预防医学这两块。那想问一下，就是李博士那个创业的时候，你准备的期间大概是多久？比如说，在大学时期就已经有准备好要做这个目标，还是说到后面读书读到研究所的时候才有，就是找同好？创业的想法是很早就有的，对。但是说真的说要准备嘛，其实我倒觉得，其实在这个整个成长的过程当中，不管我们是念书或者是工作，我觉得所有的一切都是在准备的。如果我们真的有一个比较明确的想法跟目标，对，其实我们所有方式都是在做准备。但如果你说真正跟那个创业开一家公司有关的准备，大概都差不多半年1年左右吧。半年。对。是在你完成学业之后吗？我在念博士班的时候就出来工作了。博士班的时候。对，就出来工作。那因为那时候其实我已经非常明确的知道我要创业。对，所以那时候我其实就已经开始在做一些相关的准备。那有合伙的伙伴吗？有。那也是就是同学还是就是？之前有前辈，有跟前辈一起合伙，那也有同学。对。那我最近要一起，我最近又要成立一个新公司嘛。我最近要成立新公司是跟一个上市公司一块。对，了解。那就是如果公司的经营的话，就是李博士算是主要的负责人吗？还是就是也是负责人还是共同经营这个？有共同经营，也有。所以大部分做决策的还是李博士这样。做决策应该这样讲，就是说大家必须要坐下来讨论，必须要坐下来谈。所以这中间其实会很矛盾啊，因为分工。再来说分工会有效率，对不对？但是问题是很多事情我们也必须要尊重整个 team 的一个要有共识，对，所以要有共识是看起来短时间不会有效率，但是长期来说因为大家有共识，所以这事情在后面的推动反而是会比较顺利。了解，对。那就是想请问你，就是这么多的公司的经验，就是创业这个过程中。就是你可以举一个实际，就是一个算最成功吗？也不一定，就
创业的过程这个范畴很大哎，你指的是？就是在，因为我们是领导与沟通这堂课，那可能就是可以举个一个例子，说跟合伙人怎么样，还有怎么带领，因为创业虽然是可能几个人一起出来，可是最后还是会有一些员工啊，或者就是可能是跟员工就带领员工的这部分，就是可以举一个例子说是你是用什么样的方式去带领他们，就是有没有一些，就是或者是说，就是你可能带领他们的方式就是偏向于严谨吗，还是就是类似这样的？是，其实我一直觉得哈，因为我的员工或者是合伙人基本上年龄都比我大。对，像我现在我们公司的协理，他已经50岁了嘛，所以基本上大我15岁。对，然后我们公司另外一个经理也大我4、5岁。对，那包括我之前的一些，大概基本上我跟我合作，我的员工大概都比我大年纪。对，但是我觉得在带领团队的过程，然后包括如何去跟员工沟通啊，如何去对待员工，其实讲真的，这跟我对待你们是一样的。对，结果那我对待你们，我觉得对人我们就是要好嘛，对不对？但是对事我们就是应该要很明确。对，就是说，因为毕竟不管是员工或者是 partner， 对吧？或者是我们的公司的主管，这些任何的 team、任何的团队都是由人组成的嘛。我们沟通的对象是人嘛，对不对？实际上我们沟通的对象并不是一个专案，也不是一个事情，那也不是一个产品，我们是跟人在沟通，是跟专案在沟通。所以大部分都会觉得说，所以以前我们常会听到有很多人讲说对事不对人，这根本不可能。因为我不可能跟，比如说假设你们要做一台电脑出来，不可能去跟，如果这台电脑做坏，这个产品做坏了，难道你们去跟那个电脑它沟通说你坏掉了，你这晶片不对？我们沟通的主体跟对象是人，所以永远不可能只对事那不对人，因为我们永远都在对人，我们是在对人在讨论某一个事情，对不对？所以事实上对人本来就应该，就是说任何的人本来就是大家在一起相处，至少我要让人家喜欢嘛。要让人家信任，对，就是说为人处事，它是有一个准则在。对，今天我不管是对工读生也好，对，或者对主管也好，或者对我的股东也好，实际上其实对人就是一样的。反正我们对人是要让你喜欢，让人感动，让人信任，对不对？但是对事情是不一样，对，但是对事情是不一样，对，所以其实事实上，就说我们合作的人里面，我觉得要很清楚，就是说，对人是一个方式，但是在讨论到事情、讨论到工作的时候，那其实对工作是有标准的。应该这么说，我们在工作或者是计划是有标准的，有时间的进度，有好坏的差别，有没有达成目标的要求，但在对人的时候是没有，是一样的，对，是一样的。那我不知道这样讲会不会太模糊？但我想讲的是，其实你们可以看到，不管我进来，对不对？跟你们的相处，反正大家那都应该要吃个饼干嘛，大家都应该要人很好，这些大家应该要很亲切。但是我一样呢会问你们有没有准备好题目啊？对不对？等于就说有没有准备好题目这件事情是本来就应该要做的，而且事先应该先让我看过题目，这也是应该要先做的。对不对？这是一种对访谈者、受访者的一种尊重，跟一种可以让这整个事情进行的那更顺利的一个很重要的步骤，没错，对不对？所以不管我跟你们再怎么好，对不对？今天就算这个咖啡饼干是我请的，但是这个东西有没有做好，其实一样要被要求。对，所以我不会去要求人，但是我会要求事情。对，是这样子。对，所以不管我员工他年龄比我大，所以我一般的尊重是一样的。对，就是说我对讲真，如果他不是我的员工，一个年龄比我大的人，我本来就应该要很尊重他嘛。一个年龄低的对年龄大的人，该有的一些礼数啊、礼貌，这本来就要有，对不对？所以这个部分我是不会省略的，我不会因为我是老板或我是主管，
对不对？我就在对人基本的这个态度上就有所不同，对，但是对事情的标准却是一样。那想要就是接着问李博士另外一个问题，就是假设像有这种，比如说事情没有办完整，或者是没有处理得很好的话，假设这样子让团队处于一个气氛比较低迷的状态，那李博士你会用什么方法去激励你的团队，或者是让你的团队怎么样修正到一个你想要，就是或者是你觉得大家应该要往这个方向前进的这个做法？其实我觉得有2个是最重要的，因为团队最重要就是要有目标，没有目标的团队是一定会散的，对不对？所以不论发生什么事情，其实能够让团队永远去很明白的知道我们明确的目标到底是什么，对不对？没有目标，团队一定会散。所以我觉得最重要的是目标。对，那另外一个其实就是所谓的动力。那其实动力怎么来？动力是因为我们大家这整个团队的所有的人对这个目标，它背后所赋予的价值是认同。对，就是说我为什么要完成这个？就是目标的定，它不是一个数字啊，它其实是一种价值跟意义。对，我要定这个目标是大家都认同它背后代表的价值，它背后代表的意义，对不对？这个其实比所谓的营业额啊，比那些数字要来的更重要。对，那我们到底清不清楚我们设定的这个目标，它所代表的意义跟价值？对，那是不是所有的人都对这个价值有共识？对，我觉得这2个是最重要的。那如果假设有在就是比如说某个伙伴或什么犯了很严重的错误的话，李博士你会就是属于那种私底下跟他谈，或者是比如说在公开开会的场合，就是说你这样做可能会对其他人造成影响这种。我知道你们应该都有听过《三国演义》，不是有个故事，孔明挥泪斩马谡，对不对？就军纪。对，这个这个是纪律问题，对不对？就是说，第一个，如果今天看他的事情到底是什么程度啊，就是说，中国人也有另外一句话嘛，就是多做就多错嘛，对不对？所以到最后大家搞得怎么样，就干脆不要做就不要错嘛。对，所以如果一旦是这个样子，对，那大家都不会勇于去承担，勇于创新。对不对？但是如果没有纪律，对不对？那大家又会乱搞，对，所以这2件事情一定要有个平衡，这2件事一定要有个平衡，对，所以就看说，所以其实让我觉得孔子讲过一句话很好，他说，他不是说70岁的时候可以随心所欲，但是不逾矩嘛，对不对？逾矩的意思就是说，在一个框架之内，在这个框架之内随便干嘛都嘛行。但是，一旦触碰到这个框架，对不对？那就是不行的。对，所以今天如果他做的事情是在这个框架以内的，对，那其实并不需要特别的去责备他，或他觉得他做错事情。他如果在这框架以内，他可能有事情做不好，那个其实是方法的问题，或者是运气的问题，也有可能，或者甚至根本不是他的错。也有可能，对，所以这个需要讨论嘛，需要修正嘛，需要从这个经验当中去学习，彼此之间都要学习，不只是他要学，事实上我们也要学嘛，因为我们当老板或当主管，最主要是要承担责任，就承担结果嘛。我们去想看，以前我们经常讲一个笑话，员工顶多被 fire 就跳槽嘛，但如果今天真的万一出了什么事情，当老板是要跳楼，对不对？对不对？所以其实到最后结果一定是最上者承担的，对不对？责任跟结果一定是最上者承担的，所以因此我们在思考是说，如何去让这整个团队啊，它的生产力能够发挥到最大值，对，生产力能够发挥到最大值。所以因此我们必须要明确的定义一个框架、一个范围，就我们在这个框架的范围之内，我们可以容许的程度到哪里？那在这个框架之内，大家是可以尽量发挥。对，但是如果触犯到这个框架，那个就是一个治理的问题、管理的问题，或者是纪律的问题。对，那这当然就是绝对不可以。
对不对？甚至就算马季，他是孔明再怎么爱的将，对不对？但是一旦触犯到红线，对不对？他一样要挥泪斩，对不对？这个是要两个其实是不一样的。因为是小组的，所以就请其他组员看能不能想这个问题。那我想请问一下，就是当初团队中就是可能就是有2个或多个人，他们意见会有冲突，可是他们可能他们自己的想法可能都很难讲说他们不对，也觉得可能就是很模糊，很难说谁不对谁正确之类的。他们可能每个人都坚持自己的意见，有没有这种情况？就是会发生这种情况？当然有啊，随时随地都会有。那会怎么处理啊？就是我告诉你，这个不用处理了，不用处理，就我说了算。是这样。是啊，是这样啊。但是你去想，到最后，就像我刚刚讲的，其实我们最重要就是要承担责任跟结果嘛。那问题是，他们2个能够承担责任跟结果吗？不行，对不对？对啊，对的。你们那到最后讲真的，不然讲真，这领导你要干嘛？领导最重要就是要能够做决策、做判断。对，我们说其实就是在一个组织当中分很多层，最上一层其实他要的就是眼光嘛。那为什么要眼光？他就是因为能够做决策、做判断。他现在做的决策跟判断，影响的可能是半年，可能是3年，可能是10年，对不对？那在第2层的就属于比较中间干部，他们要的就是能力，对不对？要的就是能力，要的就是这种技术或者是方法，对不对？那当然在下一名，他们所要付出就是体力啦，或者是劳力，或者是时间，对不对？但是对我们来说，我们最重要我们要看的是决策。那通常2个人会吵过来吵过去的，他一定是什么？就是中间干部，对不对？会发生2个吵过去，基本上都是中间干部，都是中间干部。对不对？那中间干部他们吵来吵去，当然最后他们所希望的就是能决策的能够给一个很明确的方向，对不对？那大家都照这个方向走，对不对？所以因此，但是重点来了，那我说了算的前提是最后结果我能够承担，对不对？我能够承担，而且我也能够在大家充分表达意见之后，对不对？我能够去承担一个结果，做出一个决定。有啊，这个常常有啊。你说拆伙，拆伙就发生过1次啊。对。不过其实意见不合不会拆伙啦，财务有纠纷才会拆伙啦。对，合伙的最大问题就是钱嘛。对，意见不合，大家吵翻天了，讲真的，第2天大家一开门了，对不对？这个一样是一致对外，对不对？对。如果跟钱没有关系，大家内部再怎么吵来吵去也叫做交流，叫做那个脑力激荡，对不对？对。那李博士，我想请问几个问题哦。其实像说你有创立公司嘛？对。那我想就是早期的时候，应该新创公司，那你在推出产品的时候，有需要到。因为你是提到已经是医疗方面的相关，所以会在医院或者是什么之类的去做行销。那可是我猜想啊，因为新创公司可能在刚推出产品的时候很难被人家认同。那你们有想过在说服，就是在介绍产品这样，你们要怎么去跟就是有需求人去做这种沟通？是在说服和沟通这方面。其实我觉得有个最重要的出发点是。我们要先 favor 别人，先能够对人家有利。其实任何的产品或任何的服务要能够成功，它的前提就是我的出发点是能够帮助别人，是能够让别人得利的，让别人获利的。
比如说我要做如果我要做 B to B 的，我一定要让我的客户、我的诊所或者是我的客户，他们能透过我的产品，他们能够赚到钱，对不对？但是我的产品是要面对消费者的，是做 B to C 的，那我就要让消费者买我产品，要么就是心情很爽，对，要么他就是能得到健康，对不对？对，所以一定要是对人家有利为出发点。对，其实行销的手段或者是业务的手段，这些都是工具的。这些工具的运用，当然讲真的，大家都会用，对不对？大家都会用。但是关键在于说，我们一开始去设想那个产品跟服务的出发点，一定要是让别人有利。那所有的业务的工具或者是行销的工具的运用，都必须建立在这个出发点上，才会有意义啊。那我在想说有没有，您有没有就是一些就是在沟通上面被人家拒绝的意思？有啊，常常有啊，常常有。你会怎么样去？那会再进一步的去处理这样的？会啊，因为别人会拒绝，代表他还不了解。对，对不对？代表他还不了解。那他到底哪里不了解？对不对？我总要去找出那个原因嘛，对不对？就好像今天我们这有一个锁啊，锁就在那里，我有一串钥匙，对不对？那就试了这个钥匙，那个锁打不开。那方法就是，反正每个钥匙上都是，对不对？这个方法看起来很笨，对不对？但是后来我们会发现，这其实是最好的，对不对？反正我们就每个钥匙上都是，就是不断的再去拜访或者对，总是能够去找到他的需要的需求点。那我还想要说，就是比如说，如果公司里面啊，那很多人领域一定不太一样嘛。那比如说，可能常常会有遇到什么机构跟 RD 啊，彼此意见不合。是。对，那这个之中，就是怎么样去帮助他们更容易沟通？在公司里面的每个成员彼此会坚持己见的话，对，所以这个第一个我还是要回过来讲真的就是我们决策层能不能够决定。其实今天做决策的人，他如果没有办法在内部的沟通当中，因为沟通不可能永远都是很顺利，对不对？沟通就像你讲，大家会有各自的本位主义。那其实事实上，在某个程度上来说，我们也应该稍微的怎么讲，有一点点鼓励大家有本位主义。讲真的，搞 RD 的人不坚持自己的技术本位，搞业务的人不坚持自己的市场本位，那根本不用混，对不对？你去想 iPhone， 就说今天如果是搞业务的，他一定希望产品赶快上市嘛。那搞技术研发，他一定吹毛求疵到每个都一定要做到最好嘛。对，那如果今天研发的人他不想要把产品做到最好，然后搞业务的他不想产品那赶快上市，那这大家都不用玩嘛。所以其实某个程度上来说，有争执，大家意见不合，其实不一定是坏事，代表大家坚持自己的专业，对不对？代表大家都不相怨，大家都坚持自己的专业，对不对？所以还再回过来讲，这其实最重要是决策的人，他到底有没有办法拍板？他到底有没有办法去决定现在到底是，对不对？业务这个部分呢，提的意见在这个阶段比较重要，还是 RD 的人他提的这个见解在这个阶段比较重要，对不对？这个其实是决策的人的事情，对不对？有争执，有这意见不合都是好事，都不是坏事。其实关键还是在决策。我们要做的事情就是要鼓励大家怎么样发挥自己的专业。每个不同岗位上都应该就他的角度来把这个专业发挥出来。那但是这个就是决策的人他必须要去综合去判断，综合去判断。对，那所以当我们在跟不同的人沟通的时候，但是同一个事情我们也不代表就是说不引导这个不同的人去做一些不同角度的思考。对，比如说。RD他说：“这个东西要弄到好，至少要半年。哇，那个业务就是跳脚嘛。那半年之后，大家都已经卖完了，轮不到我们卖，有没有办法3个月之内就出来？对不对？那我当然应该要问一下 RD 有没有办法3个月之内就出来？哎，我说哇靠，不可能啦！
问他说，那不可能的原因是什么？是因为材料买不到，还是因为那个产能已经买满了，对不对？还是我们的那个人力不够，还是我们的技术不够，对不对？总要去协助他们把这个问题去找出来。那回过头来跟市场说，你为什么说一定要3个月？是因为有别的竞争厂商2个月之内产品就要出来了吗？对不对？还是这个3个月是你自己的判断？好，那如果我们真的跟他们一样时间出来，但是我们没有办法保证产品的品质，对不对？那会不会真的对你的业务有帮助？对不对？或者我们可能再晚一点出来，先观察一下对手，对不对？那我们可以对不对，在某个地方上我们有把握，虽然晚1个月，但是我们有把握一定做比他更好，对不对？之类，那这样很不可惜，对不对？我们总是要去就是说对我们来说，我们就要去协助这些不同的人，一方面他们要发挥他们的专业，一方面我应该也要去从不同的角度去引导他们的思考，对，这些都在增加什么？我的判断，对，都在增加我的判断。对，那同时也在引导他们去从不同的角度去思考问题。是。就是我想问一下，刚才你有提到说，就是在就是比较高层的那个主管的话，他主要做的事情就是要做决策，然后他眼光会看得比较远。对。那相对来讲，就是当然他的部署可能他的想法就没有办法，就是像他主管看那么远。那当主管在推行一个新的东西，或者他有一个新的概念、新的想法，要让这个团队一起来做的时候，他要怎么样才可以就是传达他的理念给那些部署，然后让部署也可以认同他的想法，就是可以确知说可能未来的半年之后这样子的东西是会有成果，就是要怎么样传达给那个部署，然后凝聚他们的团队精神。这其实就是我刚刚讲，我觉得就是目标，就我们能不能提出一个很明确的目标？对，我们半年之后，我们到底要推出什么产品或什么服务？那这个产品跟服务它的意义跟价值是什么？然后预计能够达到的市场的效果是什么？对不对？就大家对这个目标跟这个后面代表的价值观都很清楚。对，然后让大家都知道这个是有意义的，对不对？那大家就会去。但是其实那讲真的啊，在现实上，大家去想。一个很基层的员工，或者是他们并不一定，就我们讲再怎么慷慨激昂讲，再描绘这个愿景，再怎么去有没有，其实也不一定跟他们有关系啊，对不对？他们也不一定跟他们有关系嘛，对不对？但是这个时候其实就可以看得出来，那所以因此在一个公司、在一个组织里面，什么人能够让往上升？他能够去了解主管所提出的目标跟价值观到底，他能够去理解上面的到底在想什么。对不对？那这个公司所做的这个目标跟决策，到底代表的意义是什么？越能够理解的人，其实讲真的，在这个组织里面，他越有机会往上升。对的，因为讲真，如果今天你们要做决策阶层的人，你们一定会需要一批支持你们的干部，对不对？对，你们一定会需要一批支持你们的干部。对，所以这个其实是最重要的，这其实是最重要的。对，那当然不是说跟我们没有共识的员工我们就不用，其实并不是这个意思，而是说没有共识的员工，我们就必须去了解他到底他想要的是什么，去了解他想要的是什么，就是要帮他发展其他的专长。对，要去知道他到底他想要的是什么。他的目标是什么？因为最好的情况其实是团队里面的每一个个人，他个人的目标跟团队的目标是一致的，那个价值观是一致的。那如果今天一定会有人是不一致的嘛？那这个不一致的背后，其实讲真的，也有可能有别的机会哦。那说明不看好我们现在，但是他觉得另外一个东西比较有潜力啊。对不对？这怎样去的了解嘛？这说不定那就是另外一个新的机会。你们有没有在用微信？有吗？对不对？微信跟那个 QQ 是同样一家公司，对不对？现在全球已经有几亿人都在用，它完全颠覆。在过去中国大陆那个电话公司赚很多钱啊，就中国电信啊、联通电赚很多钱。
因为大家发简讯啊、接电话什么都要钱，在大陆接电话是要钱的哦，不要台接电话不用钱，大陆接电话要钱，那发简讯呢，好像听说比通话费还要贵，反正之前他们的电信公司赚很多钱，那一个微信就把这些电信公司的大部分的利益都打挂了，因为微信是可以讲话，对不对？又可以发讯息，通通都不用钱，所以实际上手机很多用量就变小。那这个微信怎么出来？讲真的，做微信公司就是腾讯嘛，大陆的那个腾讯，他们就是写 QQ 的那个，他们在过去主要业务是 QQ 嘛。那这个微信只是他们总公司以外一个很边陲的一家部门，一个那部队开发出来。对，那我想讲的意思就是说，其实决策它也必须要有这种包容力，但是这个包容力的背后其实还是什么？判断力。就他知道，这个虽然跟他现在的这个主流的决策或主流的部队做的事情是不一样的，对，但他看得到他说明是另外一个机会，所以他一方面能够包容不同的声音、不同的工作团队，对，但他一方面包容的原因是因为他看得到愿景，看得到机会，对，所以就算他个人目标跟团队目标不一样，但是其实一样要去了解。我想问说，刚才有一直提到的说判断力的这部分，但是对我们年轻人来说，会觉得就是很多东西是机会诱惑分不清楚，大家要怎么去判断说这个东西在市场上或在未来到底有没有一个价值，那个判断力要怎么去培养？其实讲真的，就是第六感，对呀，第六感啊，但是讲真的，大家有没有听过《秘密》这本书啊？有，对不对？还有以前那个 IBM 的总裁啊，不是有讲过吗？什么人会成功？偏执狂的人会成功。然后中国不是讲说心想事成？其实这个三件事情在说同样一件事情。什么事情？其实我们的意志力强大到可以让事情完成。就说到底到最后什么事情会完成，什么事情会成功，其实就是团队的意志力。对，我讲的比较务实一点，因为当然其实我说这个判断力也好，或者是决策也好，其实有很多的这些管理工具可以去分析啊，比如说早期像 SWOT 分析啊 ，SWOT 嘛，对不对？或者是后来那个波特教授讲的鼓励分析嘛，对不对？曾经红了很长一段时间嘛，很多的公司，很多的，包括台湾的政府单位，都是用那鼓励分析来做很多计划的审核。但讲真的，波特自己开的公司都倒了，这是你们应该知道。我是不知道这样讲哦，你们的教授、老师，你们教管理或教这领导的老师，会不会觉得我这个讲的太离经叛道？对不对？就说其实这些管理工具当然有它的用处，可以帮助我们去厘清我们的思绪，去做一个比较相对正确的判断。但是到最后，什么人能够成？真正到最后能够成的，一定是坚持到底，对不对？一定是坚持到底，一定是他的那种意志力能够克服所有的这个问题。一个意志力能够克服所有问题的，他的判断力永远都是对的，因为根本是那个人让这件事情做到。各位能够听得懂？就像小时候拜拜许的愿望，到长大都还是会实现。对，因为其实是我们的想法去塑造了结果，其实到时候真的是想法塑造了结果，对不对？讲真的，就算今天我要到这个，比如说我要去美国，去美国飞机起飞应该是要往东飞嘛，那他往西飞能不能到？不能到啊，但他如果非要到不可能，也是到得到，只是会绕远路而已，对不对？所以到时候这件事情到底会不会成功？如果说你问的是说，这个判断到最后到底会不会成功，对不对？其实讲真的，只要我够偏执，它一定会成功，对不对？但是这个值不值得，就是另外一回事喽。
对不对？会不会成功？会成功就是那把事情做完嘛，做好嘛。但问题这个过程到底值不值得？比如说我去美国，明明就往东飞一下就到了，我偏偏要往西飞，当然也到得了，但是浪费了这么多的时间，到底值不值得？那其实就是另外一个问题。其实就是，所以刚刚那个就是蜜蜂会说这个机会跟诱惑，其实我觉得差别就在于说值不值得，值不值得。我们要去想，要知道到最后到底值不值得。就是刚才有讲到说有的例子，可是他的想法通常比如说你想要的目标，就是在底下，可是他也是有他自己团队的。那这时候你会选择给他一个好一点的位置，让他带领他的团队，然后放手让他去开辟他想要，就是让他朝着他想要的方向去走，还是会觉得说，还是就把他不要让他放在一个，就是比如说一个好的位置，只是主管，然后有让他可以管理自己的团队，还是就只是给他一个小小的位置，然后就只是让他这样子，就是会变成说，你会觉得说让他有一个让他当一个主管的位置，然后或许这对他，可是在这过程当中，你应该会，我就是跟他会一直对冲，因为他的很多想法和的一些就是并不是你想要的东西，就是跟你原本想要的目标什么的，其实都是相反的，或者是就是不一样的。那这样情况下的话，又怎么去做抉择？其实这个在实务上两种情况都有可能。最有可能去重用那一个意见不合的人，那也有可能把他给冰冻起来。对，我觉得要从几个方向来考虑。第一个，他的忠诚度到底够不够？他对团队的忠诚度，如果他对团队的忠诚度够，对不对？那当然相对来说，我把他放重要的位置，就会比较放心，对不对？那他如果对团队忠诚度不够，那当然。这个绝对不可能放在重要的这个，所以对团队的忠诚度，对公司的忠诚度，绝对是第一考量。那另外考量就是说，其实我想讲说，意见合不合啊，其实不是说要把它放在重要位置或者不重要位置的优先考虑的这个问题。我不知道各位能不能明白，就第一个考虑的是忠诚度的问题。第二个考虑的是说，在现在这个情况之下，我需不需要他去执行一些重要的任务？有的时候他可能现在不需要去做一些重要的任务，但是不代表未来都不需要，对不对？所以要去看当下的状况，他所拥有的这些才能或他所拥有的这些资源，是不是我现在立刻要去做？那是，然后他忠诚度又够，那当然就要放在重要的这个位置。对不对？那另外一个考虑就是说，其实事实上就是说你们把这个食物想得太单纯。你知道那个红海，你们刚刚都知道，他们做任何事情都是像不走红海，大家都在学这个老多这一套。任何一件事情，它都是两个 team 在做。任何一件事情都是两个 team 在做，先做出来的 team 就得到机会，后做出来的 team 就整批就。不是败掉，就是你能动起来。对啊，永远都是两个 team 在竞争，永远就是两个 team 在竞争。对，那包括就是说，包括像我刚刚举的那个微信的这个例子，它其实它也就是怎么样，它也就是现在哇，已经7点4，它其实它也就是把它放在一个很边陲的位置，但它给了它一些好的资源。而且但是他的资源也是给的很有限度，反正能够起来就起来，不起来那也没有太大的损失。所以其实事实上在这个实务上有各式各样不同的考量。所以其实我也跟你们说，就是说你们如果觉得好像没有被放到一个很重要的位置，如果未来你去工作，或者你们没有被放到一个很重要的位置，绝对不代表你们没有机会。这跟有没有机会不一定画上等号，真的不一定要画上等号。对，绝对不一定要画上等号。当初那个，其实你们有念管理，应该都知道那个奇异啊，美国的奇异公司，上一任的那个总裁不是那个 Jack 吗？
然后在我学生时代的时候，这个人是最红的，奇异公司的总裁，被誉为20世纪最伟大的经理人。他当奇异的 CEO 当了10几20年，如果当没记错，他叫杰克威尔许，应该是。能到你们这个年代就比较少再提这个人，因为他已经退休非常久。他当初这样哇，这个他能够在奇异当这么久的总裁，然后把奇异公司在这20年带得这么的好，但是他当初进奇异的时候是在一个最冷门的部门，对，他是把那个最冷门的部门做好，然后他是从冷门的部门一路翻身往上跑。所以其实这个其实，但是大家去想，当初那个杰克在那个冷门的部门的时候，他到底凭什么能够呢？除了他自己的本事之外，是不是他的上司、他的主管，其实在某个程度上一定也给他一些协助跟资源？虽然他是一个冷门的部门，你们能够懂我的意思？所以事实上在实务上，他并不是这么划分的这么清楚，它的重要性跟不重要性其实并没有划分的这么清楚。对。就在询问你这很多问题，就是您的时间管理还有一些工作分配，就是你可以分享你的经验，或者是就是建议你用时间分配。其实我觉得大家都听过时间分配，就是重要跟紧急这样去做一个区分嘛，对不对？对，我真的建议大家就先做重要的事情，一定要把重要的事情一定要非常的积极的去做。应该说要把重要不紧急的事情当做重要又紧急，因为重要又紧急的事情大家铁定会拼命做嘛。比如说明天就要期中考了，然后这一科又会在挡修，考不过一定会挡修，大家今天一定拼命念书嘛。所以重要又紧急的事情大家铁定会做，这个是除非他是一个想放弃的，那大家一定会做，但是。我觉得差别在于什么？我觉得人与人之间的差别在于，会不会在不紧急的时候做重要而不紧急的事情，而且甚至把重要而不紧急的事情当成重要又非常紧急的事情的那种态度。我不知道你们能不能听得懂这个意思？对，对于重要但是不紧急的事情，当做重要又非常紧急的事情的那种积极的态度来做。就像准备外语能力这种，就是大家都说很重要，但是在普通时候又没有迫切需要的时候，对，会不会去提升这方面？对之类，就是说对于学习这件事情，对，那当然重要，到底，但是这个其实关键还是在判断，就是说我个人一定要有判断，我怎么能判断什么事情是重要？如果我能够提早3年判断出3年之后重要的事情，我能提早3年做，而且我做的都跟紧急的时候一样那么的积极，那讲真的，我们一定会成功，在各个领域一定会做得好。那现在关键就是说我到底能不能判断什么是重要？那如果判断什么重要，其实我们有没有好好的认真的学习是很关键的。透过学习，而且这个学习除了教科书上的学习之外，对不对？还有就是说跟一些比我们更有经验的人去学习，跟一些比我们更有经验去学习，因为他会告诉我们什么事情是重要的，对，他会告诉我们什么事情是重要的。譬如说，当然我这个并不是我只是随便举个例子。比如说，有人觉得说学英文重要，好，那如果未来你要做工程师，譬如假设未来你要做工程师。就你真的去问一个30岁或40岁的这个工程师的主管，他说：“你用外文的机会多不多？”就他跟你说：“其实真的不太常用到，以前学校学到都够了。”譬如啦，我当然并不是说真的是这样，我说譬如如果是这个样子，那其实我觉得这个就不一定重要。但是如果你去问一个30岁、40岁的这个工程师的主管做得好的，你可以说：“哇，外文太重要，你现在不学你未来一定混不下去。”那我觉得哇，这真的很重要，我就要他赶快学了嘛，对不对？对，所以我们去问一些那有经验的，跟一些那有经验的，而且在我们未来想要从事的相关的领域当中，已经有一些成绩的人，问他说：“你现在有这个成绩，到底真正需要的是什么？”我们才会真的知道到底什么事情对我来说重要。因为我们现在要做的事情是3到5年之后我们需要，
我真的很建议，我们现在应该要学的，要累积的是3到5年之后我们需要。对，大家去想，你看到我们进大学念书到毕业是不是4年？对不对？你看我们用了4年的时间准备我们的专业的技能，对不对？然后来社会上所需要的这些技能或者是专业。对，所以像我们看任何事情的准备，包括我们进大学是不是花了高中3年？所以我们发现我们任何事情准备都是3到5年。对，整个的养成啊、准备大致上都是3到5年，3到5年。所以我们要为了下一个阶段、下一个3，当然就讲好了，我们毕业22岁，我们当然要有专业嘛，电子啊、资工啊、或应用外网等等，那要有专业。那这个专业你们已经准备好了，因为我们念了这2年、4年，其实都已经准备好了。但是你们也都知道，我们也都很清楚知道，毕业之后不可能只有专业嘛。对，专业以外还需要一些能够让我如虎添翼的能力，对不对？那这些如虎添翼的能力到底是什么？可能是外文，可能是沟通表达，可能是领导力，可能是组织力，可能是市场观等等等的都有可能，对不对？那我现在到底有没有真的在为这件事情准备？对，真的在为这一些事情准备。除了我在学校，像比如说爸妈在学校那会上这些课。代表你们知道这件事情重要，开始在做准备。但其实只有学校的课是绝对不够，远远不够。而且你们听起来应该都是快要毕业，算是，对不对？应该都是。当然这边好像有大1、大2，有大3，其实都准备要进入职场。我建议你们，如果照3到5年的逻辑，其实现在都该要认真的来准备。对，毕业之后我们所需要专业以外，因为专业学校当中会教啊，我们自己需要准备就是专业以外这一些部分。所以我会鼓励嘉义来学彩妆，那也是，对不讲？这因为形象管理很重要，对不对？就算他未来要做工程师，一个会形象管理的工程师，那也绝对比不会形象管理的工程师，对不对？之类的，就这样讲。有人上了一堂非常宝贵的课，那时间就是差不多。好，谢谢。谢谢。好。